学生朝老师脸上吐口水，老师请家长来学校，这家人都不是好惹的货。You the bitch that expelled my baby. 把办公室闹得不可开交，校长只好卑躬屈膝把家长请出去。学校里几乎都是不良学生，只有少数心理强大的教师不会被气晕过去。新来的老师亨利也照猫画虎，在课堂上念起了少儿不宜的小作文，冲着写小作文的学生点了个赞，引起学生哄堂大笑。但让他头疼的日子还在后头，亨利被学生莫名其妙的骂娘娘腔，胖女孩看不过去，阻止了出言不逊的同学，没想到也被一起辱骂了。Good night, bitch. 亨利把他给请了出去，黑皮学生凶巴巴地走向老师，二话不说就把他的公文包摔到墙上去了。不过亨利还是没被激怒，只是平静地跟他讲道理。You have no reason to be angry with me because I'm one of the few people that's here trying to give you an opportunity.亨利没有以暴制暴，反而以温和淡定的语气安抚了暴躁的黑皮学生，真是十分明智的做法。这所学校里的不良学生找不到人生和学习的意义，亨利也希望帮助他们振作起来，但几乎找不到办法。只有胖女孩希望得到理解和拯救，因为她的肥胖体型常被侮辱，她只敢在马桶上坐着吃汉堡，就连她所挚爱的摄影和绘画也被不理解她的父亲认为阴暗治愈。所以在亨利布置的作文里，他写到自己会自杀，但亨利却像照进他生命中的一道光，不仅会为他出头，还会耐心地安慰低落的他。因此在亨利的课上，他总是会积极地举手回答问题。 Two opposing beliefs at once and believing that both are true.Excellent. 亨利声情并茂地讲解双重思想，并呼吁大家不要麻木。Shit on, shamed, dumbing us to death. 为了保护自己的思想，学生们必须学会阅读，来激发想象力，培养自我意识。To defend, preserve our own minds. 从未听过这样讲课的学生们，脸上露出了前所未有的醒悟。胖女孩更是认真做好了笔记，但想要守护好心灵的净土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大多数人都日复一日地陷在牢笼里，无处逃遁，就像常年被学生无视的老师，经常以一种囚鸟的姿态抓住铁丝网神游。亨利见状上前询问他的精神状态，但老师却又惊又喜，因为终于没有人把他当作透明人。虐猫的学生被亨利抓到。但他却说不出话来，直到被再三逼问，虐猫的学生终于说出了心里话。Trapped. 他就像那只被他残杀的猫，实在是麻木的有些惊悚。有多少人的内心都是这样的空洞，就连亨利自己也深陷困境。他有着不同寻常的童年阴影，由于外公和母亲有不一般的亲密，导致他对于亲密关系的恐惧如影随形，总是以淡然的态度疏远身边人，成为一个彻头彻尾的空心人，只有躯壳但没有感情，以一种不需要陪伴和理解的姿态孤独地活着，貌似只有这样才能保护自己不被受伤害。送走了外公的亨利内心也少了一个心结，但却注定无法摆脱阴影。回顾童年阴影的他总会哭得泪流满面，在公交车上控制不住自己失态。一旁的女孩目睹了哭泣的亨利，给别人提供不正经服务的他被扇了巴掌后跟着亨利下了车，因为他认准他是心思细腻的人，可能会保护他或提供经济来源。亨利知道女孩不正经，所以拒绝和她调情，但女孩以她做事不管为理由斥责他在看到女孩被扇后无动于衷的冷漠。 I don't know how old you were when it all went wrong, but this isn't the fucking answer, okay? 女孩也不是好惹的货，对亨利更是纠缠不放，认为他在刻薄的侮辱自己。他们不欢而散，但第二天又巧合的偶遇了。Can you lend me $10? 亨利没有给他钱，但把女孩带到家里，给了她吃的。You got anything stronger?Eat your sandwich. 他发现女孩身上有被打的痕迹，关心起她的伤口，让她洗个澡安心睡觉。这些看似平常的安排却是女孩孤苦无依的生命里难得的照顾。所以在亨利和同事聚会回来后，等待他的还有女孩精心准备的晚餐，他也因此很感动。他们的感情慢慢升温，成了彼此依赖的对象，交换给对方的礼物，相视一笑。相较之下，学校里的老师还是过着苦不堪言的日子。心理老师再也忍受不了不良学生，不仅没有志向，而且一无是处，对自己的无知充满了自豪与不在乎。God, you are a shallow, disgusting creature. 但不良学生还是一脸无所谓的样子，心理老师对着他破口大骂，希望能唤醒麻木无知的灵魂。Every day I come into this office and I listen to you kids shit all over yourselves. It is so easy to be callous. It takes courage and character to care.心理老师发疯般的让他滚出去，随后又开始后悔，因为心理老师承受了太多，那样坦白又沉重的心理实在需要一个宣泄的出口。老教师安慰痛哭流涕的他，关心学生并不是他的错，付出了心力和精力的他应该得到感恩而不是咒骂。 Well, I am here to say thank you.每个心灵受阻的人都需要一个暖心的倾诉对象，胖女孩也不例外。It's not enough. I won't last.
他将精心准备的礼物送给了亨利，亨利欣然接受了，但当他渴求一份温暖怀抱时，得到的只是拒绝。亨利知道这不是他能负担的感情，然而这一幕暧昧的举动却被路过的女老师看到了，胖女孩羞愧地逃走了。女老师则质问起他， What are you doing? You were just touching her. 摸这个字眼明显激发了亨利的童年阴影，那就是外公和母亲的不伦，他的情绪被激怒了，极力想证明自己清白的他却被挥之不去的残酷回忆缠绕。小时候的他看着母亲被折磨，痛苦的服药自尽，却无法提出帮助。如今长大的他也无法帮助自己心疼的学生。I just wanted to help her. 亨利不堪重负，收拾东西离开了。童年阴影如影随形，亨利希望通过阅读和写作来摆脱其带来的伤害，让自己走出来，但他只能以抽离的姿态面对这个冰冷的世界。只有女孩暂时闯入了他的世界，但他是时候和她说再见了。You can't continue to stay here with me. 他呼叫了福利院的人，将女孩带走，但女孩早就把他当成了亲人，怎么可能说走就走？ I can't give you what you need. 女孩称他是世界上最好的人，他接受不了这样的离别，只能以卑微的姿态和眼泪挽留。Let them take me, please. 但他还是被带走了。他的哭声充斥了整个楼道，让亨利刻骨铭心，但他又能怎么办呢？自顾不暇的他连自己的困境都无法解决，又怎么能继续给女孩提供帮助？他的内心也有一块无法治愈的黑洞，需要去面对和跨越。他收到了医院的体检结果，知道自己是时候离开课堂了。他和学生们宣布自己的缺席。 Tell you that, today will be my last day with you. 就连最初挑衅他的黑皮学生也恋恋不舍。他的授课和师德受到了学生们的爱戴，却不得不离开教室。亨利见到了没来上课的胖女孩，她在桌上摆好了自己做的笑脸蛋糕，并邀请亨利吃一块。亨利对她表示了歉意，因为他曾经向她求助却没能如愿以偿。他看到了胖女孩的挣扎与痛苦，却不能给予她想要的拥抱。胖女孩阻止了亨利继续道歉，然后吃下了留给自己的蛋糕。那个唯一愁眉苦脸的蛋糕却是她葬送自己的礼物。 My name is Meredith and I'm going to kill myself. 她在心爱的亨利面前倒下，再也不会醒来。亨利对他的自尽深感愧疚，他做老师的初衷就是想拯救学生。 I have such a responsibility to guide our young so that they don't end up falling apart. 但如今他却一次又一次的失望，也许他不应该再逃避拥抱。他想到了在福利院的女孩，那个将他视为亲人的女孩，不能再像胖女孩一般因为失去了她而想不开。当他来到了福利院，看到女孩一直等待着他，鼻头哭得红彤彤的，但他露出了幸福的微笑，朝着亨利冲了过来，给他一个大大的拥抱。那一刻的夕阳也见证了他们的重逢。这一次亨利没有再推开他，他不再想当一个空心人，而是选择将黑洞填满。他们找到了彼此并救赎了对方，这是谁都替代不了温暖。